么了？把这个除了第一个以外的工作表全部删掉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当然哈，你需要怎么样跑一个回圈？那回圈的话呢，一定是for i， 假设 i 了哈，等于什么？第几个？第二个到最后一个。不过特别注意哦，删除哈，之前有删除列，都从下面删回去。那特别注意哦，如果是删除工作表，我也建议你从最后面删到前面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一删掉这一个哦，它本来是，比如说你删这一个，它本来在第二个，对不对哈？啊，你删掉第二个之后，第二个跑到前面了，它本来第三个，它就变第二个。那你本来要删第二个，要删第三个的时候，老王跑到前面，怎么办？你要再把那个再减一。所以哈，每次他们算那个减一加一哈，算到头昏脑胀，所以干脆怎么样倒过来删？那怎么样倒过来删哦 ？For i 等于什么？最后面那一个，最后面那一个就是序词，这刚刚讲过很多次哈，序词点 com 有没有？然后，倒，i 等于倒哪一个？倒第二个就好了，第一个不要删啊 ，next， 然后做什么呢？把它删光光，那就是序词。序词第几个呢？第 i 个，点 delete 哈，这刚刚有讲过啊，一样就是怎么样呢？你就是把这个地方前后再加 displace len 就可以了啊，因为它可能到时候会删，所以哈、哦、写完我看，因为时间关系，我直接我看一下，有没有这个啊？特别注意后面要加什么 step 负一哦啊，上下都要加上什么 displace len。等于 false， 因为不然它会一直跳，要不要关？要不要关 ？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应该就完成了。所以在这边后面呢、哦，记得加一个 step 负一，啊，在上面记得在回圈外面加一个 application 啊。其实如果你，我觉得这个物件最好把这个名称打，把它稍微记一下 application 点，哦 ，displace len dis 等于 false。然后再把这个、哦、复制起来贴到 next 的下面等于 true， 这样就写完了 OK、哦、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把画面呢还给各位一下，好，试一下。那其他的我想云端上面、哦还有这个变化题啦，我想这个变化题就留给其他就是给各位同学试试看，就是你还可以不止查询，就是业务一栏，你也可以跨栏的，比如说他是小咪，而且是金融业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，哦，所以你看这几乎我想查的资料不能查的，我想在Excel也绝对没问题啦。啊，观念上我觉得好像差不多哎哈、哦，可是我觉得操作起来哈、哦、，Excel 这个查询会比你用其他的语言。配合资料库简单太多了，这是要点，真的是简单太多了。哇，光 以往、哦、比如说你说一般开发那种视窗的，也许用 VB.NET 好了，或者用C# 来开发，它后面一定要有个 SQL Server 或者 SQL Server Express， 光做完那些事、哦、你都头昏脑胀了。那虽然 VBA 也是差不多，但是头昏脑胀的程度应该比较没有那么高了，或者你用什么 ASP.NET， 那个也差不多，它也是后面有个资料库，或者你用什么 PHP 啦，哦 PHP 更麻烦，哦因为还要弄个 MySQL， 因为这些课程基本上我都有教过了，哦你们到我部落格或到我的 YouTube 频道里面呢，这些课程我也都放蛮多类似的教学，也都是在做资料库的存取。可是 VBA 比起来啦，这个就是跟其他的开发环境比起来的话，那真的是哦，我觉得整体性哦，不会说需要花太多时间，而且它的弹性也非常的大哦，所以这部分给各位参考哦。